廖帅 Hamson 廖，今天的你吃火鸡肉饭了吗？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了北屯啊，北屯路这边呢，有一间很有名的小林鸡肉饭啊。哇，它那个虱目鱼丸啊，非常厉害。它虱目鱼丸是用鱼皮啊包的虱目鱼丸，很难想象哦。它就是他把虱目鱼啊做成泥，然后再用虱目鱼的鱼皮啊把泥包起来，变成一颗丸子，然后变成虱目鱼丸汤。哦，这个很厉害，吃得到啊，虱目鱼啊，它的白白那种内馅啊，而且啊也吃得到虱目鱼肚，两者合二为一耶。这碗汤啊有四颗，这四颗多少钱？四颗60块。等一颗20块，汤的话呢是加些枯柴，然后增加了风味，吃起来啊清清淡淡的，然后枯柴吃起来又很脆口。这虱目鱼丸汤啊真的很厉害，而他们的火鸡肉饭啊就是很简单，用鸡油，然后一些些的油葱酥，然后用他们很嫩的鸡肉。哦，这鸡肉，这鸡肉吃起来就知道是每天早上现煮的，而且啊是那种滚完之后啊用焖的那一种，这吃起来鸡肉非常嫩，非常不柴。有些鸡肉饭啊，这鸡肉啊都放隔夜，不然就放冰箱，拿出来啊一太柴，二没有水分，三吃起来这种冰箱味。而且这个啊保证是每天新鲜早上现煮的鸡肉。就是这种鸡肉饭啊，就是要加这个辣椒酱。加完辣椒酱之后啊，哇，你看这个色泽多美啊！甜甜辣辣的，台中啊，台中这种甜辣酱啊，这种辣椒酱啊，像中泉那些啊，都非常好吃，加在饭里面就对了。我加太多了，太甜了。这个啊，他们在煮鸡肉同时啊，他们鸡腿跟鸡翅啊都有另外在卖。我觉得鸡翅啊吃起来非常嫩，非常好吃。然后一整只鸡煮起来，鸡胸啊做鸡肉饭，鸡腿鸡翅啊是单卖。不过啊，我觉得它火鸡肉饭啊味道太淡了，可以再重一点点，太咸了，吃起来比较好吃，也比较香。盐巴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东西。那这个鸡翅啊，这个是火鸡翅啊，火鸡翅里面啊，这个、小翅啊，哇，皮啊特别厚，吃起来胶质特别多。不过呢，上面有几根打毛毛在上面，算了啦，吃几根毛不会怎样。超 Q 弹的。隔壁啊，这龙味超市，各位看一下，这边呢、啊，这是它的停车场的路口，你可以把车子啊停在旁边龙味停车场，进来之后啊，再走过来吃饭，20秒就到了。哦，那你们就是那个等一下我们吃完了，天气这么热，夏天热死了，冬天一点也不冷，我们再去吃冰。去哪吃冰呢？我们去北屯国小的对面去吃冰。那里冰啊非常有名，走，我们去北屯国小对面吃冰哦。嗨，我们现在啊来到哪里呢？北屯菜市场。北屯菜市场呢，它在，这是北屯菜市场嘛？应该是吧。它在北屯国小的对面，而这里啊也有非常多好吃的。不过这菜市场是真的蛮小的，小小一个很精致可爱的菜市场。那今天呢，我们主要天气这么热，是在吃冰的。这里的卖冰呢，其实很少，看一看只有两摊而已。不过啊，有一间是特别有名，叫做阿坤黑粉圆。黑粉圆啊，听起来是蛮厉害的，因为粉圆通常黑色的，啊不然的，它加一些焦糖色素进去，当然是变黑色的、啊。如果你不加焦糖色素，就是白色的，就是白粉圆。
哇，超多人那边排队的。就是后面这一家阿坤黑粉圆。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阿坤粉圆啊，黑粉圆啊，超多人的。现在中午啊，几点？快一点啊，生意超多人的，生意超好。还有个粉圆啊，吃起来热热的，就像刚煮一样，然后上面要裹一层黑糖。哇，这粉圆超好吃的，因为我怕太甜啊，所以我吃半糖。啊，还有卖很多其他的，什么？你可以看一下他卖多少东西，其实也还好啦。最主要最红的是黑粉圆啊，然后仙草冰啊、酸粉圆啊、QQ 冰啊这些啊都非常多人吃。你看这种古早味啊，一碗40块啊，非常的用心，很用心啊，在维持它的品质。很用心在维持它本源的 Q 度，这很重要。不像有些人开店啊，现在做的服务品质也不顾了，餐点品质也不顾了，然后都开店，因为客人是白痴是笨蛋吗？啊，嗯，这本源大推。各位啊，有空啊来台中啊，一定来北屯这边啊吃一下阿坤本源。那今天廖帅吃就吃到这边喽，下次 Handsome 廖再带各位去吃别家好吃的东西喽。拜拜。